不会撒娇，明明想要一样东西，却只会眼巴巴地看着，得不到就只好算了。明明想留住一个人，却假装毫不在意，心痛着放手，给他自由。有人在乎，才能撒娇；没人在乎，就只能懂事。所以小心翼翼，不敢去依赖，只是因为还没被善待。一个人太懂事，让撒娇都带着不自在。